60秒芝士炒年糕 ，Q 弹拉丝。Q 弹年糕配浓浓芝士，停不下来。材料：韩式年糕200克，韩式辣酱2匙，洋葱丝50克，芝士50克，糖1匙，水200毫升。做法： 1. 锅中加水、辣酱、糖煮开。2. 加入年糕、洋葱煮软。3. 撒上芝士，盖锅焖化。4. 搅拌均匀出锅。记得订阅打开小铃铛，下次需要才找得到哟。